对不对？哇，他蛮强的哎，蛮强的。我现在就是用，对我现在就跟着，我现在是用自定义跟随，然后我现在看着他，他就会跟着我。对，可是我如果直接背对的话，他就变追我背面。你看啊，他看我背面的话，他就变追我背面。然后现在追我背面。对，他现在就追我背面。等下先我追我背面。对，然后等下来看脸，看脸之后就找脸。好，来看脸，来跟着过来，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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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着我的脸，来往我的脸的方向走，脸的方向走。好，这样就追到脸了，他就开始变成后退，跟我正面走，这边跟我正面了，他就开始正面的看脸的跟随，正面看脸的跟随。啊，我如果慢一点跟着他，他就会跟着我的脸旋转，对，很好，他看着我的脸，就在我的正面的方向倒退跟随我。哇，好，来，他怎么让回来？